果你不懂我，那错的永远是我。如果我不计较，那只是我想放弃，而不是原谅。山盟海誓，忠诚谎言，风花雪月，爷爷相望江湖。友情也好，爱情也罢，总以为真心对待就会有一个期待的结果，可这一生真的没有几个能懂你笑容背后的辛酸。也许生命中的一些画面需要岁月去剪辑，我们总是守着那些曾经的美丽，我们总是希望内心寻找一个相似的归宿。那隔着时光的故事依旧左右着今日的冷暖，光阴溜走，不愿提及，不愿忘记的故事都已存在红尘的一角，只是偶尔听到熟悉的歌曲，还能惊扰那些一直都没有忘记的记忆。曾经向往的世界已不再是想象中的云淡风轻，曾经的无忧快乐被岁月的洗礼之后只剩悲哀伤感，遗憾只是回忆的借口。静默的夜打开记忆的闸门，那些青涩与懵懂成了永生的遗憾，那些牵手漫步的画面定格成泛黄的照片，眼泪划过脸颊，才知道错过便是永远。岁月深处是成长，我们学的是苦，也许只有这样才能找到渴望的幸福，可心却无法找到归宿。不愿趋之若赌，不愿随波逐流，可有几人能真的避开世俗的颠覆？那些誓言我依旧执着，依旧不舍，可难眠的夜里有谁能抚慰内心的荒芜？追不回的时光，心只能在想念和遗忘中徘徊。人总是这样，路过的都是最美的风景，记忆里也只剩幸福的往昔。一季一季的花开花落，一场一场的草枯草荣，今年之后你是否还能记得那一季落花摇摇的岁月？繁华过后，你是否还能记得草木枯荣的心伤？此时我们不再是彼此的方向，那一段幸福与悲伤夹杂的过往，我会用一辈子的时间去珍藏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